幸福梦中花朵金足各位全球的超马家人，大家晚上好。我是来自彰化大村的怡芬。那我接触到超马呢，已经两年多了。那非常感恩，在2018年的大年初一呢，那我在我们大村有一个慈云寺的门口接到我们的志工哦，那个卢林，好，他在那边分享我们的千年之约。那当时的自己呢，是遭遇到人生最低潮的时候。那因为当时呢，就是自己健康上出了非常大的问题，就是获得乳癌第二期这样子，然后刚好在做化疗。那当时的自己就非常非常的就是情绪很低落，然后也很厌恶自己，因为治疗的关系让自己整个外形都变了样，都走样了。那自己就是心情也非常非常的不好。那回到家呢，我就把自己关在房间里面，然后也因为这样哦，我真的是非常感恩，我就把我们的我接到的书《千年之约》和那个《疗愈权利》，就是当下就把它看完了。那看完了之后呢，我就非常非常的感动。我想说，哇，怎么会有这种书籍？我好想去了解。然后，就是看到后面刚好有我们那个卢林的电话，我就按照那个电话拨了过去，然后他就邀约我去他的精英会。那，我就去了精英会，然后就觉得好像还好哈。然后听大家的分享都觉得很不可思议，也很感动。可是呢，自己就只是时间到了就去听哦，然后回来也没有很努力的实修，也没看书，也没做心法，然后就这样哦，耗了8个月。那天地可能也看不下去了，就大大的再把我打了一下哦。那就是在那一年的7月份、7、8月的时候。那因为我们家是种葡萄，对，我们家种葡萄，然后那个月刚好就是产季。那过往呢，就是只要葡萄产季就非常的忙碌，那我就想说，其实是有点想要偷懒就对了。然后我就跟卢林说，我可能没办法去上我们的精英会了，然后我想要先休息一个月，然后之后可以我再联络你这样子。那果然那一个月觉得真的是人间的地狱，好像就每天在等客人，然后我以前的客人啊，就突然在那一个月都消失了，然后之前的那个那个讯息啊，我就会一个一个传出去嘛，结果大家都没有反应哦。那我就发现哇，能量一直下降，一直下降，就开始有点烦躁这样子不安，然后一直撑到第4周的时候啊，我就自己我真的忍不住了，我就打电话给卢林说，我想要去参加精英会，因为我发现过往我去参加精英会，我都情绪很稳定，然后也很法喜，莫名其妙的法喜，对，然后我就发现哇，这4周下来真的不得了。然后客人就以前来买的吼，就是假设有一两个来买的，以前就是都20-30箱、30-40箱这样在哦，然后这一次啊，你就会发现就1-2箱、2-3箱这样子，就差异很大。然后我的冰箱呢，在第4周也冰满了500多箱的葡萄。然后我想说不行，这样真的不行，我就主动打电话给陆林，然后我们就一起再去上精英会哦。那到精英会的时候呢，30分钟，我的手机的 LINE 就开始叮叮叮，然后卢林在旁边说这样子不礼貌，我就说没办法，我的订单来了。
对，然后当下我就很开心哦，其实都没有认真在听，可是就你就会觉得哇，真的是能量哎，然后整场经会下来啊，你就会发现哇，我就那一天哦，我就收了100多项的订单，对，然后其实当下非常非常觉得不可思议，然后呢回到家我就很兴奋的跟先生哎讲。然后我就跟先生说，我这次真的要认真好好的像大家讲的如法实修这样子哦。那当下呢，我真的跟天地求说，哎，如果要让我真的很相信的话，我希望我那冰箱500多箱的葡萄可以在一周可以卖掉。那其实那个时候的愿觉得是有一点大，对，因为之前你就会发现真的是好奇怪，就真的客人不知道去哪里的，然后哎就这样哦，我就开始练习做心法，然后开始发愿这样子，果然在第三天几乎就卖光光，就卖的差不多了。那在第五天呢，我有做分级哦，那个卖相很差的，我其实是不想卖的，是想要做一些果汁其他的副产品这样子，结果那个也被抢购一空。在第五天哦，所以连对第五天结束之后啊，大家还一直在问说还有没有，还有没有？哇，我真的是觉得真的是太不可思议了。对，那从那一刻开始啊，我就开始哎，真的听话照做，不要有太多自己的想法，然后你就会发现啊，我整个生活境哦，哎，真的是逐一的往昌盛富足在走哎，然后。就这样子，我开始努力之后，哎，我就学习反求诸己，然后哎，走入葡萄园哦。那过去呀、啊，我就是非常非常讨厌到葡萄园，因为只要一去呀、啊，你工作2个小时，哇，回来你就要躺个3-5天这样子，因为很不舒服。对，然后当下哈、哦，你都不会觉得哎，老公很辛苦。你都不会感恩他哦，你只会觉得啊，你这一次葡萄，哎，种的不够漂亮，然后或者是卖的没有那么好，你对他就是在家里就是自己的态度就是都只是抱怨，对，都不懂得感恩。然后从那一刻开始呢，我就开始反省自己，然后用感恩哦，连到葡萄园哦，我都就跟葡萄做感恩，然后呢，把老师的那个法宝。就是我们的能量机也带到果园哦，我就放音乐给葡萄听，然后我自己呢也尝试下去学习了解，然后协助我可以做的工作这样子。诶，就这样我就发现诶，在播放的时候诶，我就不会不舒服了耶，然后回来也不用躺好几天，也不用也不会累哦，然后你是整个法喜充满的，然后你就会觉得很感恩，就是这些葡萄树养活哎我的先生，我今天我才可以嫁给他。对，然后就这样子隔一季的葡萄啊，哇，真的是又大又黑又好吃，我自己真的也被这个果实吓到。然后呢我也跟先生说，哎，其实你看，哎，我们这样子做实验，哎，真的是不一样哦。那一季的葡萄，哎，说也奇怪哦，客人啊，以前来的啊，有时候就会跟你哎讨价还价，给你杀个价。哎，那一次哦，大家都说哎，我要买最高等级的，因为我有做分级，高等级一定比较贵嘛。哎，大家都要漂亮的，对，然后他也从来不嫌贵哦。然后那一般等级的啊，你就会发现，哎，有一些那个 OK 哈、哦、会给你杀价的，哎，就不见了呢。对，我就觉得哇，怎么那么神奇，是我的改变哎，也不是啊，客人哎，也可能是我的改变啊，对，我就会开始感恩客人这样子。那我就觉得哎，这样子的实验啊，你看在这一次，这是第三次哦，这一次啊，你就会发现哎，其实这一次的那个果实哈、哦，并没有说像上一次那么的漂亮，那么的理想，因为其实是农作物嘛哈、哦，真的是在开花结果的时候，只要有一点点天候不对，它其实就会影响很大。那其实哎，我也知道，
所以我这次我都也不敢再抱怨哦，也不敢再埋怨老公哦。其实你就会还是很感谢他，很认真工作，对，那他也很用心在管理和顾，可是有时候是没有那么的顺心这样子。那虽然是卖相没有像之前那么漂亮，可是我觉得哈，真的我们的心念不一样的时候啊，其实天地都知道，都不会亏待我们的。然后像这一次啊，就前面在卖的时候啊，就觉得有一点点卡，可是还可以。那可是如果是照这样子吼，我可能还是会卖到一个月。那时候呢，就有刚好这一次老师的幸福圆满班的课程，那我非常非常想上，对，然后可是又想说不好意思，每个礼拜天，因为礼拜天假日通常客人都比较多，你总不能都丢给他和婆婆，然后我们自己心里也会过意不去，所以我都不敢报。然后可是每个礼拜啊，那个就还有讯息说还可以报名哦。那到第三次的时候呢，我实在忍不住了，然后再加上其他的超马家人的邀约，我就想说好吧，豁出去了，我就来报名这样子。那果然哦，我第一次来，然后老师有就是有请我们写下那个你觉得不够圆满的事项这样子。那其中呢有一条，我就写了，我就希望说希望我的葡萄可以很顺利赶快就是卖出去这样子，让我比较可以安心每个礼拜天来上幸福圆满班这样子。然后呢也希望啊先生啊，其实他很认真哦，那过去我都我真的是很忏悔齁，自己都不懂得感恩。那我希望他可以遇到伯乐，因为我觉得那种福分就被我这样子把它弄掉了。然后之后就是在上完幸福圆满班的第三天哦，真的神奇的事发生了，就是刚好我先生就接到一通电话，然后那通电话呢就是把我们家的葡萄园的葡萄全部都买完了。哇，对，哇，我当下听到那个他要的那个数量，我真的愣在那边，我想说哇，真的是太感恩了，就是不是老师，不是天地给我们的礼物，怎么可能有这种事情的发生？对，那而且那个客人哦，非常非常，就是他很欣赏我的先生，那所以我就写说，希望我先生可以遇到伯乐，可以遇到这样的人，可以就是让他更顺遂啦。啊，果然就这个人就是本来就很欣赏他。然后就买了一次之后，又第二次就全部买掉了，所以我就觉得哇，真的是其实在超马实修啊，你真的是礼物讲不完，对，但是我们真的是要真心诚意哦，听话照做，那老师交代的哈，我们就是乖乖照做就好，对，那慢慢把自己过去的习性啊一一修正。那除此之外呢，我觉得就是在家庭上的圆满，跟先生的感情也慢慢升温哦，还有亲子关系哦。那我来讲一下就是亲子的问题哈。其实我的个性其实之前就是要求很高，就是很严格，那也是一个虎妈型的，对，那对自己的孩子要求很多很多。那孩子呢就是当时啊在国中的时候乖乖听话，那到高中的时候就不听话了，他就是有很多自己的想法。那我觉得在超马学习齁，自己的能量提升对他的方式齁，我们也是从那种严格的就是管教，一直到祝福，真心的祝福，忏悔和祝福，我就发现孩子也变了哦，他看到你现在他可以跟你侃侃而谈，然后他的成绩上面呢也有非常大的进步。那之前齁，我就跟他讲说就是有几次都会带到精英会，好，他就写他的作业，那我们就上精英会。那上那一阵子
我就觉得他的成绩哎不错，就是慢慢有在进步。那有一天呢，他就跟我说，其实他觉得那个进步是他自己努力的。我说好，那不然我们来实验看看啊。果然哦，就是他就不跟了。那下一次的那个月考呢，成绩出来，哇，整整退了120名，就是校牌，对，他是念彰中哦，校牌退了120名，这非常非常可怕的事情，然后把他也吓到了。然后我就说好，对，你试完之后，那我们现在要不要再继续上精英会，就是你跟着跟着这样子。他就说好，他就不敢说 no 了。对，那这一次呢，哇，就是哎，就跟着跟着，在下一次的月考呢，他又跑到100多名了。对，就是在进步100多名哦。所以其实啊，你会发现真的能量看不到，可是真的是有这么一回事的。好，那在这里也是要祝福大家越来越幸福。好，谢谢大家。